每天早上起来就是开一顿小灶，乐乐吃小灶，还有我们家的团宠妞妞也是吃小灶。早上吃的这一顿呢是普通的罐头，然后到下午晚上的时候吃的那一顿呢会是营养餐。乐乐之前吃饭呢还是需要把那个他喜欢吃的零食掺到罐头里，要不比如说他这个罐头他不喜欢吃的话，他就不吃了。但是现在他已经就是不挑食了，你给他什么都吃，只要不是难吃的东西。小妞妞战斗力很强啊，小妞妞。妞妞，现在吃饭方面不用发愁了，就好多了。要不你每天得花大量的时间去给他灌，或者是说去哄他吃。现在就是把那个食物放着，然后就看他吃完就好了。妞妞每次吃完自己的，还要给舅舅把碗舔干净。这是一个专业的吃货。呀，好了好了，不吃了，好了。水水，又想爬我肩膀上去是吧？喂喂喂！去偷吃是吧？妞妞在玩爸爸的尾巴。扭扭，爸爸又去打架了。这个爸爸一点都不懂事。然后这个针头太大了，得换一个针头。好了。咦，自己已经来了呀？妈妈还打算哄你呢。平常是把这个零食弄响，然后他就会来。今天我的小宝宝已经自己来了，来啦。来了。哎，好乖。打针的时候他就会这样抱着我的腿。好乖的，他抱着腿的时候，他的手是不会乱动的。昨天我们打了那边，今天就打这边啊。我会把空气流液打掉，因为这样才能彻底的把药打干，然后竖着开气。好了，啊，宝宝好乖，真乖，妈妈真乖，最乖了，真乖。圆圆，你别来看，你别来看，你来看他害羞的，圆圆。你抱着腿腿没动就好了。据说这个药特别疼，就这样一边打一边安慰他。有时候他也会觉得疼，就是他觉得疼的时候他会动，他会不乐意，然后就停一下，就像跟人打针似的，就慢一点。不过很多时间他都是很乖的，基本上是不挣扎的。是谁在外面挠门？肯定是妞妞在挠门，对吧？除了他就没有别的小朋友了。别理他，别理他。现在是快要打完了，所以我把针立起来打，
这样可以把药尽量的打完，不会浪费掉。刚才留那一点点空气，就是刚好推到那个药推完的时候，就一滴都不会浪费。好了，宝宝真乖，真乖，奖励啊！是谁？哦，果然是妞妞，妞来妞。该给舅舅奖励零食啦。大珍珍太乖了，要奖励的。吃完了这个以后，2个小时，就是我睡之前，再给他喂那个护肝的药。以前是早上给他喂，后来我发现那个时间很难掌握，因为白天他比较容易饿，空腹2个小时就能喂，然后他睡至少要2个小时。营养品已经喂过了，这个其实就是一个零食，奖励他打针的零食。这个药是护肝的，每天要给他吃1次。好乖，好，我们睡觉了。妹，睡觉了。你看，你把逗猫棒都拿到床上来了，你也睡。嘿嘿嘿，嘿。我来睡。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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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2个小朋友都睡。骨头都要断了。这么大了还要抱，丢人吗？你也要跟妈妈睡呀？好了，来了。他要挖我的脚丫。小熊也是要跟妈妈睡的。其实很多人不知道，总以为小熊不是很亲人，但其实他亲人，他是要主动亲人，就是不喜欢人主动去亲他。弟弟，你不跟妈妈睡吗？要睡猫窝吗？那个窝太小了，宝宝。